嗨，大家，我是丫丫，今天要分享上次推荐过的 NYX 专业后台百变玩味16色眼影盘 Wool Neutral 的第二个眼妆。那还没看过上一个眼妆跟试色心得的，记得去看哦。先用底膏遮眼周暗沉，这款粉持久底膏是我从国外买的，比 MAC 的湿润，用了几次都会结块，还在磨合中。拿出主角眼影盘，用大刷混合最浅的雾面色固定刚刚的底膏，不然它很湿润，直接上色会悲剧，晕不开。用蓬松的晕染刷沾取浅咖啡色，加深眼尾后二分之一，再延伸到眼窝，加深一下立体感。用手指沾取主角的金棕色，画整个上眼影超过眼褶一点。再用刚刚的晕染刷刷一下边界，刷开界限。用小的晕染刷沾取金色，稍微打亮中间的位置，会让整个眼皮亮一点点。因为我只想要柔和的打亮，所以没有拿扁刷来压亮色。一样的晕染刷沾取主角橘色，加深后三分之一，剩下的亮再沿着金棕色的边界来画，让眼睛更有深邃感。一样用晕染刷刷一下边界，避免色块。小铅笔混合刚刚用的两个主角色，画下眼影后二分之一。一样的刷沾取一样的两个颜色，加深下眼影后三分之一，还有连接一下上眼影眼尾的部分。这时候眼影大概长这样，就快完成了，超简单的吧。一样的刷混合两个最浅的珠光色，打亮卧蚕跟眼头。斜角刷沾取砖红色，画出细长的眼线，看起来很轻盈活泼。接下来用咖啡色的眼线液，这个咖啡色好漂亮哦，画出更细的眼线，还有填补睫毛根部。要画的比刚刚红色眼线更小的范围，才看到原本的一点红感，变成柔和有层次的眼线。最后夹睫毛画上睫毛膏就完成咯。很轻盈迷蒙的眼妆，不一定要有明显的立体渐层感，颜色搭得好的话，只要用两三个颜色就很漂亮，和第一个追求立体感的妆容差很多。但是我更喜欢这种妆感，这盘我真的还蛮喜欢的，我觉得胜过我刚买的 Loiva Coco Blend， 因为它更多变化，然后色调我也比较喜欢。之后我多仔细用一下 Loiva 那一盘，再跟大家分享心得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妆容，下次见，拜。